不想当歌手的明星不是好演员，气质女星景甜貌似也没能逃过。有网友翻出了一段景甜2008年首次参加节目的出道视频，画面中景甜是穿粉红短袖搭阔腿牛仔裤，自信的以歌手的身份介绍自己，皮肤光滑水嫩，笑容甜美，显得十分青春可爱。大家好，我是008号歌手景甜，非常开心今天能站在这个舞台上，下面带来我的原创歌曲。舞台上的景甜又唱又跳，活力十足。不过所长发现，在这段唱跳视频中，景甜似乎对嘴对错了，让摄影大哥只能请远景画面救场。看来刚出道的他舞台经验还有些不足呀。出发。